大家好，我是穷游的似水年华，我现在在甘肃省甘南藏族自治州叠布县，这里呢是扎尕那景区，大概是下午两三点啊就到这个观景台了，但是呢一直没有往前走啊，现在差不多六点钟了，哎呀，打了几个小时电话啊，这再是打不完了。我的老家啊在河南省，遇到一些事情啊，所以说一直打电话，打得头疼，头都是疼的，不过这都没事，现在啊都已经解决了，一下午啊全部解决了。今天晚上佳佳明明我爸媳妇儿在这里切羊肉烤这个串串，今天这个肉啊看着不大不小，刚刚好，那是腰子吧，嗯，一切为二，嗯，摘个小腰子丢了。嗯，这还是半个。这个呢是猪肉啊，一起穿了，一片啊穿一串。这么长。大伙看看啊，又是垫了一大堆，下面是铁片。然后旁边是纸板啊，这不会说怎么样的啊。嗯。哎，你现在心情也好了吧？我心情好了呀。我下午我问你烧不烧烤，你说不烧烤，害我吃一包方便面。下午不是一直在打电话，打了一下午。现在心情好了吧？好了。事情解决就好了吧？对。放碳呗。光烧纸有啥用啊，上炭。等一会儿别急啊，纸都不着，炭怎么着？纸块太大了。多大？看看这火多旺，刚烤上啊就要下雨了，现在微微雨，天空不作美啊。没烤之前也不下。对，一烤上就下。哎呀，就这个云应该下不大，就这一朵黑云，希望别下大，下大的话就没法吃呢。今天我们上来的时候人家打个伞吃火锅，吃火锅一人打个伞，五六个人。你还看到旁边了吗？割麦子的背着娃娃割麦子的。对，看看我们的串，先烤羊肉啊，还是可以的啊。感觉这雨下大了，赶紧吃吧，赶紧烤。羊肉挺香的，好吃吗？吃。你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爸，好不好吃？不吃。我爸一边吃一边烤着。爸爸。佳佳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这是什么精神啊？兢兢业业烤串，慢点吃，慢不吃不行。哟，这还你的大腰子。搭这个草不容易啊。哎。第三次。冬天喂牛，好。来这边。好。你们养了多少只牛？多少只牛？五头，五头。养了多少只牛好像也听不懂，然后燕麦没有打过啊，那一麦子没有打下来，冬天的话一起给牛吃了，可能那个冬天牛只吃草也不行，吃点这个麦子啊营养营养。现在晚上啊快十点钟了啊，边吃边聊，还有一个土豆啊还没熟，
今天晚上这顿饭，下了雨，雨又停，然后又下雨，雨又停，现在雨又停了。哎，你吃饱了没？我吃饱了。烧烤，这次旅行应该最后一次了，知道吧？嗯。时间也差不多到了，孩子要上学了，赶着开学回去吧。嗯，好吧。嗯。海拔越来越低了，2400米这里。早上好，洗漱了一下啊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，这车太多了，人也太多了，被吵醒了。早上啊，山里雾气重重的，这么多人在这里拍照，带大家看看他们在拍什么啊，就是在拍这个山吧，这个雾吧，这个村庄吧。是啊，真的是。大家都知道啊，这个地方呢已经是扎尕那的景区了啊，然后再往前4公里啊是核心的景区。这感觉怎么样啊？正儿八经的景区。是让我如实表达还是？如实表达。不想让我往好里说吗？真实。我怕我如实表达，我要被人暴揍啊。说吧。早上我起来是不是？嗯。我一推开门，发现下雨了，当时眼睛还有就迷糊着嘛，然后我就看见人有点多。那就那样了，就去上了个厕所。嗯，上个厕所回来就往床上一坐，就这。嗯，然后你问我的是什么？我问你，我说这就是景区。你不对，你说你咋了？出去一趟，谁惹你了？就成这个样子了。对。我也不知道我早上咋了，我一出去，你看，我一看到这些人，然后我车旁边也走的是人，我不知道我什么感觉。嗯、景区就这个样子，我跟你说了，这就是景区。你看人家。位置都没得停，都停到路上了，然后你看旁边车都借道了。对，朋友们，现在呢正值暑季啊，内地呢正热着呢啊，这个扎尕那离那个这里的省会兰州，包括周边的城市啊，那些热城市都很近啊，所以说这里海拔2000多都是过来看的啊。走了，继续向前。要去看一下神秘的扎尕那。云里呢，3个小山头露出来了，前面应该就到了啊，但是现在的话已经堵得不行了，一直堵在那个前面了。我们现在应该是快进村了，然后就是堵得不太行，堵的原因是由3车道突然变成1车道了，所以说就是堵，出来一点都不堵啊。我们这边夹得慢，都不让，你看到没？进不去都不让。
个白车把头顶进去了。那前面他不走，他也走不了。白菜、啊。鸡蛋。鸡蛋吧。鸡蛋多少？老板。堵车了，我们顺便买一个菜。张老板，张老板听不见。鸡蛋多少？他不卖呀、啊！我是看了这么多菜，我以为是卖菜的车呢。正好我们菜也没有了，买个菜。我的呗，我的枪。藏着嘞。这需要个来指挥的呀。哎，你后面的车。哎，终于到主路上来了，但是主路也是一直是堵着的呀。很多人都已经放弃车了，把车停在路边，就徒步进去了。我们带着小孩不好走，下着雨。这徒步的都已经走得不见踪影了。终于到这个山脚下了。但是的话也看不见这个全貌啊，全部都是云，无法看清楚，云里雾里，这没有啥特殊的呗。在山上盖的房呗。这有五窝吧，这五一山雪山特别高，就会显出好看点。扎嘎纳风景区，这停车场我估计都停不下了。从那个山边上开到这里，开了一个多小时，没路走了，全堵住了。我们这个车呢，跟这个大巴车停在一起就对了。哦呦，这这里呢有个牌子，洛科之路零公里啊，零公里。然后呢，地上还有个大的啊，刷的，也是零公里。洛克之路，这停车场啊，真的都停不进去，都是停的小车。像这个位置，不太行。朋友们，今天下雨天，雨呢还是比较大的，但是还是这么多人。如果说是个大晴天的话，那真的不敢想象啊，会堵成什么样子。然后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里呢就是扎嘎纳的正中心。你看啊，那边有公厕什么的，这里是正中心了。买完票之后呢，如果说你不想往里边走的话，你可以坐这个观光车啊，扎嘎纳旅游。具体这辆车通向哪里，说真的啊，我也不知道。观光车门票是40块啊。刚刚问了一下售票的人员，他们说呢，坐上车十几分钟啊，就到那个最里边了。这边有一个地图，咱们看一看。各位游客，大家好，需要坐观光车的来。大伙看看啊，现在在这里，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他要去颐县天，就是这个地方啊，颐县天。
各位游客大家好，需要坐观光车的来这边买票，此车是发往象山，来回约40。扎嘎纳，咱们去超市看看吧，买点东西，买个泡面，这都去到12块钱一桶了，这泡面，我靠，这有点贵啊，朋友们，实话实说，就这个袋装的一包6块，在我们超市里，红牛10块，这个旺旺是8块，芬达5块，雪碧5块，这个要8块，小瓶的百岁山5块，这个200开4块。朋友们，这实在是消费不起，进去一圈啊，这默默的又出来了，实在是价钱太高了啊。这扎嘎纳的美景，这雨天啊，说实话啊，没有欣赏到，但是的话，我们这一路上啊，这暑假的这2个月的旅行啊，一路风景啊也是不错的，并且人少嘛，然后车也少，然后卖的东西也是平常价啊，你说来到这里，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。哎呀，被淋死了！这本来说再买2包泡面的啊，这真是买不起。你知道的人啊？我知道啊。一个泡的桶装的卖12块，这个也卖的，这个也卖的不便宜呢。这你刚刚买的？吃完了。啊。哎呀，我真的是。这是卖几块的，佳佳？11块。所以说朋友们，这景区是不是，景区有景区的好，也有景区的不好啊，这你经常在城市里的话，对不对，来到景区看一看挺好的，如果说像我们长期在外的很多人啊，都不喜欢去景区，这也是一点原因啊，人多物价贵。现在我们一家人呢，就打算开着车继续往上面走了啊，因为那扎嘎纳的话都是从上面然后俯瞰这里啊，现在在最下面再加上下雨，下面确实没啥好看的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要互相理解，因为这个地方呢比较偏僻啊，甘肃和四川的交界，然后山高谷深，可能这个东西啊运过来也不容易，然后景区嘛，然后稍微贵一点啊也是正常的，也是合理的。走了走了，继续向前。窗外看，水管在开花，椅子在异乡，树叶有翅膀，上海的街道，雪山在边上，你靠着车窗，我心脏一旁。25，小的真实真切，21个。
这里的雨季只有一两天，白昼很长，夜很短，夜晚有三年。车子停下了啊，现在中午了，吃个饭啊，自己做个饭。依旧是雾蒙蒙的，那边有个石碑，咱们去看一看。这车是真的没地方停，都是停在路边了。甘肃迭部扎嘎纳农林牧复合系统，农林牧，看我们的菜非常的丰盛啊，下面条，把菜下进去，饭已经全部做好了，这车也能做个饭啊，挺好的。吃完饭呢，还有一件大事要做啊！因为早上洗漱完，这圆圆把那个菜板，他要晾一晾，结果就忘记拿了。现在没有菜板用了，我也回去拿。吃饱喝足了，还有点热呢。虽然说下着这毛毛雨啊，然后这还是啊，这不得不吐槽一下。反正是只要是能停车的地方，不管是路边还是说停车场啊，都是垃圾啊，满了，都是垃圾，全部都是啊。放在这里可以，但是呢，不能放在自己的车上啊。大家好，我是似水年华，我现在在扎嘎纳景区。